一进门，情怀独唱，肝气不得正常疏泄而起，或是血瘀积凝，冲任不调者，常有月经紊乱，面部色斑。现代医学认为，婚育、膳食、人生存的外环境和遗传因素是乳腺发病的主要原因。乳腺增生疾病的症状主要以乳房周期性疼痛为特征，指出未有慢性胀痛，处痛位乳房外上侧及中上部为明显，每月月经前疼痛加剧，行经后疼痛减退或消失，严重者经前经后只呈持续性疼痛。那么吃什么食物能缓解这些症状呢？缓解乳腺增生就吃它。江米，江米的两种营养价值，江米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糖类、钙、磷、铁、维生素 B1、 维生素 B2、 烟酸及淀粉等，营养丰富，为温补强壮食品，具有补中益气、健脾养胃、止虚汗之功效，对脾胃虚寒、食欲不佳、腹胀腹泻有一定缓解作用。二、江米有收涩作用，对尿频、盗汗有较好的食疗效果。江米的四种食用功效：一、滋补佳品，又补虚、血、健脾暖胃、止汗等作用；二、缓解脾胃虚寒，适用于脾胃虚寒所致的反胃、食欲减少、泄泻和气虚引起的汗虚、气短无力、妊娠不治症等症；三、缓解尿频症状，糯米有收涩作用，对尿频、自汗有较好的食疗效果；四、缓解乳腺增生，调节内分泌，缓解乳腺增生。食疗方法荷叶粥。材料：江米五小把，枸杞适量，新鲜荷叶一片，冰糖一小把。做法步骤：一、把荷叶用刷子刷干净，一分为二，一半切成小块，一块留着当盖子。先在锅中倒些水煮沸，把荷叶放进焯一下捞出。二、先在锅中倒些水煮沸，把荷叶放进焯一下捞出。三、大锅中倒入适量的水，倒入抽好的小块荷叶，大火煮，直到水沸腾后再煮五分钟左右。四、水发青发黄，捞出荷叶，倒入江米开始煮熟。五、这个时候在锅上用荷叶当盖子焖个几分钟再去掉。六、这个时候在锅上用荷叶当盖子焖个几分钟再去掉。七、在江米煮的差不多的时候倒入枸杞。八、倒入冰糖，直到粥煮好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